躺在立法院躺椅，嘴巴张得开开的，他是立委蔡易余。为了周一临时会准备轮班守大业，却是全场打呼声最大声的一位。蔡易余可能讲叫了，我穿一个，可能一最后开会。打呼声超大，差点吵醒同场的郑运鹏、钟孔少、总召柯建铭半夜巡堂，助理拍照，还要转贴给蔡易余笑一笑。倒是立委郑运鹏也收到照片，还有总召温馨提醒，蚊子没跑进鼻孔里，只因为夜宿立法院，深夜蚊子真的不少。喷防蚊液就怕全身红豆冰，还有万能躺椅，累了就躺就睡，不止晚上辛苦，白天艳阳也让人受不了。有时还当摕咧困。有时啊，较惊啥？惊梦啊，梦顶啊。大家一般可能比较辛苦，因为这里有蚊子嘛，那因为这里睡觉会比较辛苦啦。3把电扇开到最大，却是热风热浪来袭，现场搬出党团白板遮阳，打起4把大阳伞，这么辛苦，热到发慌，只为了临时会要顺利审法案，包括公投法修正条文、产创条例修正案，以及大法官人事同意权重大法案，尤其公投法与大选脱钩，避免投票排队盛况再现。另外，公投联署需减负身份证影本，也是蓝营坚持抗争，绿营严阵以待。周一朝野协商后，连续3周山雨欲来，朝野正面对决。3立新闻胡世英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